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豆腐买回来不要总是清蒸或者红烧了，都吃腻了。今天我就跟你分享一个豆腐的新吃法。首先，碗中打入2个母鸡蛋，用筷子把它搅散，空碗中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、淀粉、1勺清水，然后把它搅匀备用。锅加少许油，倒入豆腐，先不要动，煎至定型之后再轻轻晃动，然后倒入鸡蛋液，鸡蛋也煎至定型之后倒入料汁，小火咕嘟1分钟后撒上葱花，喜欢吃辣的可以放一点小米辣。这样做的鸡蛋豆腐，你学会了吗？